领先，快快行动！魔鬼大在上面加大汁，红烧炸鱼，鸡腰子，再来点生蚝。走。一生走過看透世界，原是不太完美。成功跟錯失，給你仔細玩味。勾心勾角地鬥爭生與死，天天費盡心機。幾分掙扎進進退退，前路一再面對。仍交出這心，不配給你負累。痛心傷過後，強忍沒流淚。請不要躲於黑暗中，跟我並肩去。是得於有失，失於有得。分享我成功苦心裏，站在高高台上，心慌也難免。若要高飛鍛鍊，應轉開雙翅望向天。等了好久，終於等到今天。这不完，今晚得走不动路喽。你俩还不开始，在看什么？野兽领土新世界开始公测了，开服了。是啊，显示动物题材 SLG 收录全球1000万种奇珍异兽，上线化身狮子王高级异兽，建造属于自己的领地，在这里合理运用动物的能力特质，进行不同的搭配，就能轻松组建一支万兽军团，以万兽撼世方。没错，还有专属异兽养成系统，低阶野兽也能藐视丛林霸主，你野心有多大，创造的世界就有多大。现在上号，现在上号！哎，你从左上角进游戏，上线登录满2日就能获得海量资源和国服万能异兽大熊猫。哇！吃完了再整啊。OK。先来个上号。今天冬天好好吃。生活平淡淡，一日三餐，大家记得好好吃饭。今天这期分享到这里，拜拜。